嘿，我是阿图，好久不见。自从疫情爆发以来，我就几乎没有录过视频，那就是真的很久很久不见了。大家都还好吗？很多同学给我私信说，为什么网上搜不到很多海外中文的真实课堂的视频，或者即使有的话呢，也只有老师出镜，看不到学生的反应。即使看得到学生的反应，学生看起来也特别假，像是事先安排过的。有的同学甚至私信我说，要不要我干脆来录一期我的真实课堂的视频，然后再传到自己的频道上。其实呢，要录最真实的海外中文课堂，并且上传到网上是非常难的事情。我也不能录我自己的课堂，其中有三个最主要的原因。第一个原因呢，是学校的知识产权的原因，海外的学校教室里呢，往往会按照学校的规章制度和教室的教学模式来进行布置，包括桌椅上的贴纸、墙上的装饰，以及学校的教育方针、海报等等，都属于学校的知识产权保护范围之内。那第二个原因呢，是有可能会泄露学生的个人信息，教室墙上最醒目的地方，除了贴学校的教育制度以外，也会贴有着特殊病史的学生的信息。比如说，有的学生对某些食物过敏，那教室里就会贴医生建议的紧急处理方法；有的学生有哮喘，就会贴怎么处理哮喘这一系列的步骤。第三个原因呢，是学生的肖像受法律保护，尤其是未成年人的图像，需要在监护人签署同意协议的情况下才可以公布。毕竟现在网络环境的安全程度没有办法跟线下的环境安全程度持平，很多监护人非常介意把孩子的图像上传到网上，让其他人来评头论足的啊。所以呢，即使有家长同意，也是因为自己的孩子特别优秀，希望更多的人可以看到孩子最好的一面。由于以上三个原因，还有其他的一些附加原因的影响，网上现存的汉语课堂的视频大多不能呈现真实的课堂状况。希望这期视频可以给很多小伙伴解答，长久以来的困惑。另外呢，阿图开设了免费的网上直播课程，如果你是 PC Mac 用户，如果你是 iOS，还有如果你是安卓系统 H5 系统的话呢，可以在网上或者在你的 App Store 下载 CC Talk 的应用软件，搜索我的同名账号"外地老师阿图"，就可以进入到海外中文公开课的第一期。我会带同学们从了解中文学生的分类出发，一直到面试技巧的纯干货的直播课程。北京时间的6月22号晚上8点，也就是明天晚上啊，星期一晚上的8点，我会开始第一节公开课。没有时间来的朋友呢，也可以看第二天的录播课程。那我们就线上公开课见啦，拜拜。